今天早上泡起来是这样子，整个都变得很满的感觉。它里面应该是有桃胶，我在猜。它里面有雪燕、角米、枸杞、银耳、玉竹，百合，所以它是没有我说的那个桃胶。但它这里的做法其实蛮简单的。他说，把这个银耳拿出来，用果汁机打碎以后，让它变得更浓，然后加2000 CC 的水。接着放入一点冰糖、桂圆、红枣，增加甜度。我应该是只会放冰糖，因为家里好像没有桂圆跟红枣。然后电锅外锅放2杯水，这样子跳起来以后再加枸杞焖半个小时。然后我等一下就会照这个方式去做，对，然后我就不录了，因为我觉得这个东西好像大家也买不到，所以录也没有什么意义。但我就是想要吃冰的，所以呢，我会录完以后。冰箱，我们明天再来吃它，对，再来看看好不好吃。明天见，大家拜拜。我先喝个原味的，然后再来加牛奶。它原本是写说水要加到2000，但是我觉得跟我想象的那种稍微比较浓稠的感觉还是有一点差，所以还好我没有录过程，我觉得水有点放得太多。但这个糖量我觉得还不错，可是我真的不太喜欢枸杞的味道，因为我觉得枸杞有一点就是那种。要怎么说？它会有一个稍微带到酸味，然后才又回来。我个人没有很喜欢。加一点牛奶，加了牛奶反而把那个枸杞的酸味弄掉，我觉得蛮喜欢的，好喝。但是现在大家也买不到这个调理包，所以其实我觉得也还好，大家可以自己煮。改天我再试着自己煮看银耳露，然后不要用这种调理包的，再跟大家分享。
拜。